Inn! 天和，望舒剑既能伤你，说明你并非望舒宿主。<laughs> 叶小三，我还是太低估你了。你要想保命。啊 丽莎，你终于醒了。梦灵，我的元神能看到发生的所有的一切。我看见天河他为了我，把那个望舒剑给了妖怪，也看到他跟妖怪拼死一战。你告诉我天河他在哪里，我再去找他。丽莎，你能醒来，就说明云公子他们已经战胜了恶妖了。 慢点！你果然醒了。冰块脸，我看见你们跟那个妖怪恶战，你有没有受伤啊？我没事。那天和呢？他怎么没来？呃，他累了，需要休息。我怎么觉得心慌啊？你们该不会骗我吧？ 天河是为了我才去跟那个妖怪恶战的。按理来说，他应该第一时间来看我。哎，他是不是受伤了？是不是啊？师叔。梦璃，你不是有那个能让伤口快速愈合的速合通窍吗？你快给天河用。